徐女士以前经常在萧山山鹰路一家美容美发店消费，办过会员卡，会员卡上写着香妃国际。以前这家店叫香妃国际，2016年、2017年的时候，还有2018年7月份之前都叫香妃国际。充了好像充了两笔，具体的钱我说不上来了，反正几千4000块钱左右。2018年7月份的时候，他们这家店的老板换掉了，那么就是换成了顶一国际。徐女士介绍，当时这家门店换了名字，工作人员也换了，说是进行了转让，不过香妃国际的会员卡还是可以继续使用，她就没太在意。当时卡里存2700多吧，最近她告诉我用不来了。为什么用不来了？她就说用不来了，她说系统全部换掉了，用不来了。7月4号我来消费过，她还是2100，对，因为就不多，就自己剪剪头发嘛。徐女士要求鼎益国际把卡里的余额退给她。店里的李店长介绍，他们之前给徐女士提供服务只是为了让客户体验。前期我们过来，我们是负责做服务做技术的，说实在话我们前期也会给她体验的，但是很多顾客他也会觉得好，在这边续充一点转到这边也是有可以的。那你们给这个香妃的会员提供服务，香妃会把钱打给你们？不会，这个肯定不会的，因为钱都是从那消费。那你们怎么知道他卡里面还剩多少钱呢？消费的分系统，之前的收银账号，我们前期都在用的呀，知道吧？消费告诉你们。对啊。那我们也是想接这个店，也是想留住一批老顾客，说直白一点。李店长介绍，接下来香妃国际的会员无法在他们店里继续体验，徐女士可以到香妃的其他门店消费。如果徐女士执意要退款，只能找香妃国际方面。香妃现在还有几家店？那这个我不清楚，他们的品牌我是不知道的。反正我就知道有联系人吗？联系人我不知道，可能老板跟上面跟他们会有联系，但是我是不清楚的。采访时，店里有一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负责人报了警。警方到场后核实到，这位是鼎益的法定代表人。根据天眼查数据显示，杭州香妃国际美容美发管理有限公司的注册地址在萧山宏达路309号。记者找过去，那里有一幢楼，一楼挂着公司招牌，不过在现场记者并没有找到这家公司。一楼一位管理员介绍，他们去年下半年接手了这里，现在在经营公寓。那门口那个牌子不写的二楼吗？不是的，他们已经走了。什么时候走的？去年吧。去年就走了。然后这房子租给我们，我们做公寓。那牌子为什么一直在这儿？牌子我们没把它拆掉，我要把它拆掉了。要准备要拆掉了。准备拆掉。那他们那个这个香妃的联系方式有没有？没有。徐女士把情况反映给了萧山区市场监督管理局消保分局，工作人员表示，他们之前也接到过这家公司的投诉。现场记者拨打了公司负责人的联系电话，一直无人接听。徐女士表示会考虑通过法律途径解决此事。记者也把这家公司注册地址的情况反映给了萧山区市场监督管理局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